大家好，这里是逗趣学社，每天给大家更新很多的实操落地项目，3年多已经稳定更新了6000多套项目课程。本期给大家带来的课程是全网最新蓝海项目小红书做菜秘籍项目，一部手机就可操作，轻松日入300。以下是课程简介，获取课程请看视频底部红色字体。如果你觉得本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记得关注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评论区回复666，每天都在稳定更新中。